大家好，我是苹果妹。今天呢，要来教大家如何让 iPhone 在完成充电的时候自动爆电量。83%。其实这个功能呢，上次我们已经有做过一部影片完整的讲解如何设定了，但是呢，上次发生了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有部分的观众发现设定完之后呢，它会念出小数点后面很长的一串数字，所以今天呢，我们这个算是一个更正的版本吧。那今天这个功能呢，我们要使用到 iPhone 上面一个非常实用的 App， 叫做捷径。那它基本上是内建的，如果你找不到的话呢，可以到桌面的最后一页这边这个 App 资料库上面去做搜寻，或者是你可以到 App Store 去下载。那这个捷径是什么呢？它其实是 iPhone 里面一个强大的工具库，里面可以做非常多的事情。那我们今天呢，就是要来使用这个捷径，让它在完成充电的时候呢，自动爆它的电量。那我们一样呢，会有两个版本，一个是朗读，另外一个是通知。那大家呢，就可以选择自己比较喜欢的方式来做设定。那第一个呢，我们要来讲解的就是怎样让它自己爆电量。那注意一下呢，我们今天教这个方式是在完成充电，也就是你拔掉这个充电头的时候，它会自己爆电量。那如果你希望它是在例如说 100% 或者是 80% 的时候自己通知的话，这个部分我也是有做过一部影片，你可以去这边，我会贴连结在这边，你可以点这一部影片。那现在呢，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就来看一下要怎样做设定吧。首先呢，找到你的捷径，然后把它打开，然后里面呢，你就会看到这个所有捷径的这个画面。但是我们今天呢，要使用的是下面的第二个选项，叫做自动化，点下去。然后这边呢，你就会看到自动化，这边右边有一个加号，点进去。这边呢，选择制作个人自动化操作。然后呢，这边你就会看到很多选项嘛，它的意思就是说呢，让它在特定的情况的时候自己执行某个动作。那我们今天要选择的是往下滑，你会看到有一个充电器，我们要选择这个充电器，它是在最下面，点进去。然后里面呢，你就会看到已连接跟已中断连接。那我们今天要选择的是已中断连接，然后把这个已连接取消打勾，然后按右上角的下一步。这边呢就可以开始加入动作咯。那它的意思就是说呢，在你中断连接的时候它要执行哪一些动作，那我们今天要执行的就是让它念出电量这件事嘛。所以这边动作我们第一个要搜寻的是取得电池。取得电池电量，点进去。然后再来呢，第二个动作我们要搜寻的是取整数。这边有一个取整数，点下去。那这个意思就是说呢，因为之前我们上一部影片教的有一些人会出现说他小数点后面还是继续念下去的状况，所以我们这个取整数就可以避免掉这个情况。那接下来呢，第三个步骤我们要再继续搜寻文字，这边有一个文字，点下去。那这个文字框里面呢，你就可以自己去设计说你想要让它念出哪一些字眼，例如说你想要让它念出中文字的10%多少多少，或者是第二种方式是你可以在这个整数后面呢加一个百分比的符号。我现在就来示范给大家看，第一种是在前面加百分之，然后后面是一个变数，对不对？就是98%之类的。那这个变数呢在这边，那你可以看到它下面就有这个选项叫做取整数，这个东西呢就是这一格，所以呢你就可以把它加进去，这样子呢它就会自己念出来了。再来呢，第二种方式是在取整数后面加一个百分比，就是这两个你只要选一个就好了。那我现在把前面这个删掉，然后取整数后面呢加上一个百分比的符号，这样子它就变成也是一样，如果你是用中文念出来的话，它就变成98%这样子。那现在呢，文字这一格算是设定完成了。然后下一个步骤呢，我们要再继续新增，这一次我们要搜寻朗读，这边有一个朗读文字加进去。朗读加进来之后，你应该就会马上看到它变成朗读文字了。下一步呢，我们就按一下这个显示更多，显示更多里面呢，你就可以去调整它的速率，念出来的速度或者是它的音高。然后这边呢也可以调整它的语言，例如说你希望它用英文念出来的话也是可以的哦。我们来试看看，例如说我们这边选英文，然后美国，然后这边呢声音你也可以去做选择，例如说我想要来个 Nikki 好了，
然后我试看看，按一下这个播放键。82%。对，它就会用这个英文念出来。那另外呢，你也可以去选择中文。那我发现有一件事情，就是他们把中文台湾里面其他的声音都删掉了。我们来看一下中文台湾，里面它就没有让你选择声音。那它预设的82%。这个声音我不太确定是不是美嘉还是 Siri， 我不太确定。总之呢，之前我们这边是可以再多一个选择，但是现在没有了。那如果你不喜欢这个声音的话，你也可以去选择中文中国大陆，里面就有女生声音，也有男生的声音。例如说李敏，我开头使用的就是这个男生的声音，81%。对，大概就是这样。那选择好你喜欢的声音之后呢，我们就按一下右上角的下一步。这边呢，执行前先询问，把它关闭，然后按不询问，接着按完成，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现在来试看看，就是我先连接电源，然后再把它拔掉。81%。哦，对，然后还有一件事情要告诉大家，就是呢，它这个朗读是会无视你的静音键，还有任何你的这个模式的，就是你不管今天是用什么睡眠模式啊，或者是静音，它都会念出来，所以大家要小心使用。那刚才呢，我们看到它在朗读电量的时候，它一样会有一个这个通知，对不对？就是这个横幅通知，80%。我们可以把它关起来。那怎么关呢？就是到设定里面，进到设定里面之后呢，去找到荧幕使用时间，点进去，然后呢，里面有一个查看所有活动，点进去。然后去滑到最下面，有一个通知，通知里面呢就有一个捷径。那如果你捷径这个点不进去的话，你就在这上面随便点一个点，然后你这个捷径就可以点进去了。那我点进去之后呢，就看到这边有一个允许通知，把它关起来。那这样做呢，也是有一个小缺点，就是你之前设定过其他捷径要使用通知的话，它就不会通知了。那我们现在呢，就来试看看。对，它这边就不会有横幅通知的部分，这样子会清爽非常多啦。那现在呢，第二个我们要来教大家如何用横幅通知的方式来告诉你现在电量还剩多少，就是你拔掉充电头的时候，它就会出现这个通知。那回到刚才我们写好的这个动作，这边前面都是一模一样的，你只要按照刚才我教过的写到这个文字这边。那我们现在呢，就要用通知来取代刚才的朗读，所以按一下这个加号，我们这一次呢要来搜寻通知，这边有一个显示通知，按这个。那这边呢，你就会看到有一个什么 Hello 全世界，你就点一下这个，然后把它删除。删除之后呢，按一下这边这个文字，它就会变成显示通知文字。然后这边有一个显示更多，我们点进去看一下。这边有一个播放声音，那你就可以决定一下你要不要让它播放声音。如果你不想要让它播放声音的话，你就把它关闭，然后按完成。然后接着我们就可以来试看看播放一次，按一下这个播放键，它就会出现这个80%这样子。写完之后呢，按一下右上角的完成，然后里面就会出现执行前要不要询问，你就把它关起来，然后按一下右上角完成。现在我们就来测试一下哦。我先连接电源，然后拔掉。就是你看到，其实横幅通知有一个非常大的缺点，就是它会先出现一个执行捷径的通知，然后后面才会出现那个电量百分比的通知。这个部分就是有一点不便啊。好的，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报电量的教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设定成功呢？记得在留言区告诉我哦。另外呢，如果你有任何想要学的 iPhone 教学的话，也欢迎留言告诉我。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我是苹果妹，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